你把话给我收回去，小子！这个命令是我冲着塞西尔·雅各布斯吼出来的。从那以后，我和杰姆有段日子很不好过。我把拳头攥得紧紧的，时刻准备挥出去。阿迪克斯曾经警告过我，如果再听说我跟别人大打出手，会让我吃不了兜着走。他说我已经长大了，个子也长高了，不该再干这种幼稚的事儿。而且我越早学会克制自己，大家的日子就越好过。这话我很快就当成了耳旁风，全是塞西尔·雅各布斯的错。他前天在校园里大放厥词，说斯库特的爸爸替黑鬼辩护。我一口否认，但还是把这件事儿告诉了杰姆。他这么说是什么意思？我问。没什么，杰姆说，去问问阿迪克斯，他会告诉你的。阿迪克斯，你在替黑鬼辩护吗？当天傍晚我就问了他。当然了，斯库特，不要叫黑鬼，那是个蔑称，在学校里所有人都这么叫，从现在起，从所有人里减掉一个好了。你要是想让我长大以后不那样说话，干嘛送我去学校呢？父亲温和地看着我，眼睛里闪着饶有兴趣的光亮。虽然我们之间已经达成了妥协，但从上学第一天起，我就变着法子逃学，决心顽抗到底。去年9月份一开始，我就浑身不自在，头晕脑胀，胃也有点儿不舒服。最过分的是，我竟然给了雷切尔小姐家厨娘的儿子5美分，把自己的脑门在他的脑袋上蹭几下，因为他那儿长了一块很大的金钱血。可结果我并没有传染上。不过此时我心里还记挂着别的事儿。阿迪克斯，所有的律师都会替黑人辩护吗？当然会啦。斯库特，那为什么塞西尔丹说你替黑鬼辩护呢？听他那口气，好像你在偷酿私酒一样。阿迪克斯叹了口气。我只是在为一个黑人辩护罢了，他的名字叫汤姆·鲁滨逊，住在镇上垃圾场后面的一片小居住区里。他和卡波尼在一个教会，卡波尼跟他们家的人很熟悉。他说汤姆一家人都是规规矩矩、清清白白的。斯库特，你还小，有些事情还不明白。不过我要告诉你的是，这阵子镇上的人议论纷纷，说我不该这么尽心尽力为汤姆辩护。这个案子很特殊，到夏天才会开庭。约翰·泰勒法官非常好心，允许我们延期审理。如果你不该为他辩护，那为什么还要这么做呢？原因有好几个。阿迪克斯说，最主要的是，如果我不这么做，在镇上就抬不起头来，就无法在议会代表这个县，甚至都没有资格教导你和杰姆如何做人。你是说，如果你不为那个人辩护，我和杰姆就不会把你说的话当回事儿了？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样的话，我就再也无法启口让你们遵从我。斯库特，单从工作性质上来说，每个律师在他一生中至少都会遇到一件案子，对他本人产生很大的影响。我猜这个案子对我来说就是。关于这件事儿，你在学校里可能会听到有些人出言不逊，但是请你为我做一件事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那就是高昂起头，放下拳头，不管别人对你说什么，都不要恼怒，试着用你的头脑去抗争。你有个好脑瓜，虽然他总是抗拒学习。阿迪克斯，我们会赢吗？没戏，宝贝儿。那为什么还要？总不能因为过去这100年我们一败涂地，就放弃争取胜利吧？阿迪克斯说。你这腔调很像是艾克叔公。我说，叔公艾克芬奇是梅科姆县唯一幸存的南方联盟军老兵，他留着胡德将军式的络腮胡子，并且颇引以为豪。阿迪克斯每年至少会带我和杰姆去拜访他一次，而且我还得亲吻他，那情景真是恐怖极了。我和杰姆毕恭毕敬地听阿迪克斯和他一起重温那段战争史。告诉你，阿迪克斯，艾克叔公每次都会说，密苏里妥协案助打败了我们，但是如果必须再经历一次的话，我还会一步不差地走一遍老路。不过这次我们会给他们狠狠一击。时间转到1864年，石强杰克逊驻重返战场年。亲人，你们问什么？哦，古老的蓝光啊，他那时候已经上了天堂，愿上帝保佑他圣徒一般的面容安息吧。斯库特，到我这儿来。阿迪克斯唤道。我爬到他腿上，头抵着他的下巴，他用双臂抱住我，轻轻地来回摇晃。这次和以往不同，他说，这次我们不是和北方佬打仗，而是和我们的朋友抗争。不过你要记住一点，不管酿成了怎样的深仇大恨，他们仍然是我们的朋友，这里仍然是我们的家园。这些话我牢牢地记在了心上。第二天在校园里，我直冲冲地对塞西尔·雅各布斯说，小子，
你是不是准备把那句话收回去？看你怎么让我收回去！他大声嚷道。我们家的人都说你爸爸丢人现眼，那个黑鬼应该被拖到水塔上去吊死。我把拳头对准了他，可脑子里又闪过了阿迪克斯对我说的话，于是便放下拳头走开了。斯库特是个胆小鬼，放肆的叫声在我耳边回响。这是我第一次在争斗中没有大打出手，而是选择一走了之。怎么说呢？如果我和塞西尔打一架，阿迪克斯会对我感到失望。阿迪克斯很少要求我和杰姆为他做什么，为了他，我宁愿被人称作胆小鬼。这次我牢牢记住了阿迪克斯的话，这让我萌生了一种高贵的情感。这种高贵的情感持续了3个星期。接下来，圣诞节到了，一场灾难降临了。我和杰姆对圣诞节抱有一种复杂的感情，它就像是一枚硬币，让人期待的一面是圣诞树和杰克叔叔。每个圣诞前夜，我们都到梅科姆火车站迎候杰克叔叔，他会和我们共度1个星期。把硬币翻转到另一面，浮现在我们面前的是亚历山德拉姑姑和弗朗西斯那强硬固执的脸孔。在我看来，还应该加上吉米姑父，也就是亚历山德拉姑姑的丈夫。不过，他几乎从来没跟我说过一句话，除了有一次让我从栅栏上下来。所以我一直觉得可以把他当成空气。亚历山德拉姑姑也不把他当回事儿。在很久以前的一次亲密情感大爆发事件中，姑姑和姑父制造出了一个儿子，名叫亨利。亨利刚刚能够独立生活就离开家门，结了婚，制造出了弗朗西斯。亨利和他妻子每年圣诞节都把弗朗西斯寄存在奶奶家，自己出去寻欢作乐。不管我们怎么唉声叹气，都无法动摇阿迪克斯，改为让我们在自己家里过圣诞节。在我的记忆中，每个圣诞节我们都是在芬奇庄园里度过的。幸好姑姑是个很棒的厨师，这多少弥补了我们被迫去和弗朗西斯共度宗教节日的痛苦。她比我大1岁，我时时处处都得躲着她，因为她喜欢我所讨厌的一切，并且对我那些天真烂漫的游戏没有半点儿兴趣。亚历山德拉姑姑是阿迪克斯的妹妹，但是自从杰姆给我讲了关于婴儿被偷偷调包和兄弟姐妹的故事之后，我便认定她是一出生就被人给调换了。爷爷奶奶抱回家的不是芬奇家的骨血，而很有可能应该姓克劳福德。律师和法官似乎痴迷于关于山的各种神秘传说，假如我也热衷于此的话，就会把亚历山德拉姑姑比作珠穆朗玛峰。在我整个幼年时代，她一直冷冷地矗立在那里。圣诞前夜那天，杰克叔叔跳下火车，然后大家一起等搬运工给他取来2件长长的行李。杰克叔叔在阿迪克斯的脸颊上啄了一下。我和杰姆一直觉得这情景非常滑稽，在我们见过的男人中，只有他们俩见面的时候会互相亲吻。杰克叔叔和杰姆握了握手，然后把我高高的悠了起来，不过还是不够高，因为他比阿迪克斯足足矮了1个头。杰克叔叔比亚历山德拉姑姑年轻，是家里最小的孩子。他们俩长得很像，不过杰克叔叔更好的发挥和运用了自己那张脸，我们从来都不害怕他那尖尖的鼻子和下巴。以科学为业的人很少有让我不发怵的，他却是个例外。这大概是因为他一点都不像个医生，每次他给我和杰姆做小手术，比方从脚上拔根刺什么的，他都会恰如其分地告诉我们他会怎么做，大概有多疼，还给我们讲解他使用的各种钳子和镊子都是干什么用的。记得有一个圣诞节，我缩在角落里，百般呵护扎进了一根倒刺的脚，死活不让任何人靠近。杰克叔叔逮住我之后，就开始一个劲儿地讲故事，逗得我捧腹大笑。他说的是有个牧师特别讨厌去教堂，索性每天站在自家门口，穿着睡袍，抽着水烟，给每个渴望精神安慰的路人不到5分钟。我打断他的笑话，让他拔刺的时候提醒我一下。他用镊子夹起一根带血的刺给我看，说已经趁我乐不可支的时候拔出来了，还说这就是著名的相对论。这里面装的是什么？我指着搬运工递给他的2个又长又扁的包裹问道。不关你的事儿，他回答说。杰姆问，罗斯埃尔默还好吗？罗斯埃尔默是杰克叔叔的猫，一只漂亮的黄色母猫。杰克叔叔说她是绝无仅有的几个他可以永远忍耐的女性之一。他从大衣口袋里掏出几张照片，和我们一起欣赏。她长胖了，我说。我看也是，她把医院里扔掉的手指头和耳朵都给吃了。哎呀，这个故事真该死，我说。你说什么？阿迪克斯插了一句，别搭理他，杰克，他在试探你呢。卡波尼说，他这样骂骂咧咧的都有1个星期了。杰克叔叔扬了扬眉毛，什么也没说。我说话带脏字，除了因为这些字眼本身具有吸引力以外，
还因为我在推行一套希望渺茫的理论，那就是如果阿迪克斯发现我在学校里学会了嘴里不干不净，他就不会硬要我去上学了。可是，在当天的晚餐桌上，当我让杰克叔叔把该死的火腿递过来的时候，他立刻指着我说，等吃完饭之后来见我，小姐。晚饭过后，杰克叔叔在客厅里坐下来，拍拍大腿，示意我过去坐在他腿上。我喜欢闻他身上的味道，就像是一瓶醇酒，带着一股令人愉悦的芳香气味。他把我的刘海撩上去，认真地看着我。你不太像你妈妈，更像阿迪克斯。他说，你又长高了，裤子都有点短了，我觉得正合适。你现在很喜欢说该死见鬼这些字眼，是不是？我说，感觉是这样。我可不喜欢。他说，除非是在极其愤怒的情况下，否则绝不要使用这些字眼。我要在这儿住上1个星期，在这几天里，我不想再听见这些字眼。斯库特，如果你在外面说话带脏字，会惹上麻烦的。你长大了想当个淑女，是不是？我说也不是特别想。你当然想了。现在，咱们去装饰圣诞树吧。我们一直忙活到上床睡觉的时候。那天夜里，我还梦见了他为我和杰姆准备的那2个长长的包裹。第二天早晨，我和杰姆迫不及待地冲向那2个包裹。是阿迪克斯送的，他写信托杰克叔叔把我们要求的礼物买来了。别在屋子里乱比划。阿迪克斯见杰姆用枪瞄准墙上的一幅画，便制止了他。你得教他们射击了，杰克叔叔说。那是你的活儿，阿迪克斯答道。我完全是迫不得已才给他们买的。阿迪克斯拿出在法庭上的威严语调，才迫使我们离开了圣诞树。我们要求带上气枪去芬奇庄园，我已经开始想象着朝弗朗西斯开枪射击了。他一口拒绝了，还说我们但凡有一点儿不守规矩，他就把枪收走，我们永远也别再想拿到。芬奇庄园里有一道高高的陡坡，向下走366级台阶是一个小码头，在河下游陡坡的更远处是一个棉花装卸码头的遗迹。芬奇家的黑奴曾经在此把棉花包和农产品装船运走，卸下冰块、面粉、糖、农具和各式各样的女士服饰。一条1车宽的路从河边延伸出去，消失在黑黢黢的树林里。道路尽头是一座2层高的白房子，楼上楼下都有走廊环绕。这座房子是我们的祖先西蒙·芬奇在晚年为了讨好他那位爱唠叨的妻子而建造的。正是这些围廊使得这座房子与同时代的普通住宅迥然不同。房子的内部设计则充分显示了西蒙的率直和对子孙后代的绝对信任。楼上有6间卧室，其中4间给他的8个女儿住，1间给他的独子维尔科姆·芬奇，另外1间用来招待来访的亲友。这听起来好像很简单，不过他还设法让女儿们的卧室只和1道楼梯连通，维尔科姆的卧室和客房只能连通另1道楼梯。女儿们使用的楼梯通到楼下父母的卧室里，这样一来，西蒙就对他们晚间进进出出的情况一清二楚了。厨房和房子的其他部分是分开的，中间用一条木质的狭窄通道相连接。后院的1根柱子上挂着一口生锈的钟，过去是用来召集农工或者发出求救信号的。屋顶上有个寡妇平台，但实际上从来没有寡妇上去过。西蒙站在上面可以监视他的工头，观看来来往往的河船，还可以窥视周围其他庄园主的生活。关于这座房子，人们还经常提起一个传说，是和北方佬相关的。芬奇家的1个女儿当时刚刚跟人订婚，因为怕附近的强盗把嫁衣抢去，索性全都穿在身上。结果她卡在通往女儿楼梯的门口动弹不得，最后用水淋了个透湿才挣脱出去。我们到达芬奇庄园之后，亚历山德拉姑姑亲吻了杰克叔叔，弗朗西斯也亲吻了杰克叔叔，吉米姑父一语未发，只是跟杰克叔叔握了握手。我和杰姆把礼物交给了弗朗西斯，他也送了1件礼物给我们。杰姆自以为已经长大了，自然而然地加入了大人的行列，抛下我一个人和我们这位侄儿一起玩。8岁的弗朗西斯梳着油光发亮的背头。你圣诞节得到了什么礼物？我十分客气地问道。就是我要的那些，他说。弗朗西斯要的是1条中裤，1个红色真皮书包，5件衬衫，还有1个松开的领结。真不错呀，我说了句言不由衷的话。我和杰姆每人得到了1杆气枪，杰姆还得到了1套化学实验器材，是玩具枪吧？我猜不是真家伙。他打算给我配置一些隐形墨水，我要用这种墨水给迪尔写信。弗朗西斯问我那有什么用？哦，怎么说呢？你想象一下，当他收到我的信，发现上面空无一字，他脸上会是什么表情？
他肯定会发疯的和弗朗西斯聊天，让我感觉仿佛是在慢慢沉入海底。他是我见过的最没劲的小孩。他住在莫比尔，没法到学校去告我的状，所以就把他所知道的一切都报告给亚历山德拉姑姑。亚历山德拉姑姑又把他听来的故事一股脑儿倒给阿迪克斯。阿迪克斯要么丢到了脑后，要么狠狠数落我一通，全看他当时心情如何。不过我只有一次听见阿迪克斯用毫不客气的语调跟人说话，他说的是：妹妹，对于他们俩，我已经严加管教了。当时的话题似乎是跟我穿着背带裤在外面乱跑有关。亚历山德拉姑姑对我的穿衣打扮特别在意，都到了狂热的地步。在她看来，如果我穿马裤的话，就别想成为一名淑女，绝无任何可能。我说穿上裙子就什么也干不了了。她的回答是：我本来就不该去干那些得穿裤子去做的事儿。在亚历山德拉姑姑看来，我应该举止优雅，摆弄小炉灶和小茶具。再带上我出生的时候她送给我的那条每年添加1颗珠子的珍珠项链。她甚至还提到，我应该成为父亲孤寂生活中的一缕阳光。我表达了自己的观点，说一个人穿裤子也能成为阳光。但姑姑说这个人的一举一动得像阳光一样才行，还说我刚生下来的时候还好，可是后来一年比一年不像话。她的评价让我大受刺激，一想起她我就恨得牙根痒痒。不过我问过阿迪克斯的看法，他说我们家已经有足够的阳光了，我只要管好自己的事情就行了，不用多操心。他从来都不怎么在意我的行为举止。圣诞晚宴开始了，我坐在餐厅里的一张小桌子旁边，杰姆和弗朗西斯则跟大人们一起在大餐桌上就餐。他们俩早就升级了，姑姑却继续对我实行隔离政策。我经常暗自揣测，他担心我会干出什么出格的事儿呢，站起来乱扔东西。有时候我真想问他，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跟大家一起坐在大餐桌旁，我会向他证明我多么有教养。不管怎么说，我每天在自己家餐桌上吃饭，从来没有闯过什么大祸。我求过阿迪克斯，让他利用自己的影响力帮我说情。他说他在这件事情上根本没有影响力，我们是客人，他让我们坐在哪里我们就坐在哪里。他还说亚历山德拉姑姑对女孩子不是很了解，因为她没有女儿。不过姑姑的烹调技艺弥补了所有的不快，她准备了3种不同的肉菜，此外还有她储存的夏季蔬菜、腌桃子、2种蛋糕和水果甜点，组成了一顿低调的圣诞大餐。晚餐过后，大人们进了客厅，倦意沉沉地围坐在一起。杰姆躺在地板上，我去了后院。穿上你的外套，阿迪克斯迷迷糊糊地朝我喊了一声，我就当是没听见。弗朗西斯跟我一道坐在后门台阶上。这顿饭吃得再好不过了，我夸赞道。奶奶是个了不起的厨师，弗朗西斯说，他打算教我呢。男孩从来都不做饭的，我脑子里想象着杰姆系上围裙的样子，忍不住咯咯地笑了起来。奶奶说，所有的男人都应该学会做饭，男人要悉心照顾自己的妻子，妻子身体不适的时候要守在旁边伺候。我这位侄儿说，我可不想让迪尔伺候我。我说，我宁愿伺候他。迪尔，对啊，这件事儿先别说出去，不过我们打算等到长大以后就结婚。他今年夏天向我求婚了呢。弗朗西斯不屑地哼了一声。他怎么了？我问。他没有什么不好吧？你说的是那个小矮个儿吗？就是奶奶说每年暑假都住在雷切尔小姐家里的那位。我说的就是他，他的事儿我全都知道。他的什么事儿？奶奶说他没有家。他有家，他住在莫里迪恩，他只是被亲戚轮流收养。雷切尔小姐每年暑假照顾他。弗朗西斯，不是这样的。弗朗西斯冲我咧嘴笑了笑。琼路易斯，你有时候真是蠢到家了。不过我猜你大概也分不清好坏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如果说舅爷爷阿迪克斯让你随便跟流浪狗一起满街乱跑，那是他的问题，就像奶奶说的，那不是你的错。还有，如果舅爷爷阿迪克斯同情黑鬼，我猜那也不是你的错。不过我要告诉你，这件事儿确确实实让家族的其他人都跟着丢脸。弗朗西斯，真见鬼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我说的意思啊。奶奶说，他让你们在外面疯跑已经够丢人现眼的了，现在他又成了个替黑鬼说话的人，我们再也没脸走在梅科姆的大街上了。他在一点点毁掉这个家族的名声，这就是他在干的事儿。弗朗西斯站起身，以100米冲刺的速度顺着过道往老厨房里逃窜。等拉开一段安全距离之后，他又喊了一声，他就是个同情黑鬼的人，别的什么也不是。
胡说八道！我怒吼起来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鬼话。不过你最好给我闭嘴！立刻，马上！我噌地跳下台阶，冲向过道，不费吹灰之力就揪住了弗朗西斯的领子。我让他赶紧把话收回去。弗朗西斯猛地一怔，摆脱了我，飞快地窜进厨房，扯着嗓子大喊：同情黑鬼的人！人在追踪猎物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从容不迫，等待时机。什么也不用说，他肯定经不住好奇，早晚会冒出来。弗朗西斯在厨房门口露头了。琼路易斯，你还在生气吗？他试探道。小事一桩，别提了，我说。弗朗西斯走出厨房，来到了过道上。弗朗西斯，你收不收回你的话？我出手太早了。弗朗西斯又一溜烟儿窜进了厨房，我只好退回到台阶上。我有足够的耐心等他出来。不过，我刚在那儿坐了约莫5分钟，就听见亚历山德拉姑姑问道：弗朗西斯跑哪儿去了？他在那儿，厨房里。他知道不该到那儿去玩。弗朗西斯在门口现身了，喊道：奶奶，是他把我赶进来的，他还不让我出去。琼路易斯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抬起头来看着亚历山德拉姑姑，不是我把他赶进去的，姑姑，我也没有不让他出来。不对，就是他！弗朗西斯大喊大叫，他不让我出去，你们是不是在胡闹？琼路易斯在对我发脾气。奶奶，弗朗西斯喊道。弗朗西斯，你赶紧出来！琼路易斯，你要再说一个字，我就去告诉你爸爸。还有，我刚才好像听见你说了一声见鬼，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就知道我听的没错。最好别让我再听见亚历山德拉姑姑是个偷听别人说话的高手。他刚一离开，弗朗西斯就从厨房里探出头来，龇牙咧嘴的笑着说：你别想玩过我。他跳到院子里，和我保持着一定距离，一边用脚踢着一簇簇的草，一边时不时的回过头来，笑嘻嘻的瞧着我。杰姆出现在廊上，看了看我们俩，又走开了。弗朗西斯爬到合欢树上，又爬了下来，双手插在口袋里，绕着院子来回溜达。哈！他突然大叫了一声。我问他以为自己是谁，杰克叔叔吗？弗朗西斯说，在他看来，我刚刚被训斥了一通，应该老老实实坐在那儿，别给他找麻烦。我才不招惹你，我说。弗朗西斯小心翼翼地打量着我，确信我甘拜下风了，于是就低声哼哼起来。同情黑鬼的人，这回我没有手软，一拳打在他的门牙上，指关节都伤到了骨头。左手受了伤，我又挥起了右手，不过也没能打多久。杰克叔叔把我的双臂钳住，按在身体两侧，厉声说：别动。亚历山德拉姑姑跑过来护住弗朗西斯，用手帕为他擦去眼泪，摸摸他的头发，还拍了拍他的脸颊。阿迪克斯、杰姆和吉米姑父刚刚赶到后廊上，弗朗西斯就开始鬼哭狼嚎。是谁先动手的？杰克叔叔问道。我和弗朗西斯立刻用手指向对方。奶奶，他放声痛哭，他骂我是个婊子，还扑上来打我，是真的吗？斯库特，杰克叔叔问。我想是吧。杰克叔叔俯身看着我，这时候他的模样酷似亚历山德拉姑姑。你还记得吧？我对你说过，如果你用那些骂人的字眼，会惹上麻烦的。我没告诉过你吗？是的，先生。不过，好了，你现在惹上麻烦了。站好别动。我心里盘算着是站在原地还是溜掉，举棋不定的时间太长了。就在我转身要逃跑的时候，杰克叔叔动作比我还快，结果我一下子被摁在地上，眼前是一只小蚂蚁，正在草丛里费劲儿地搬运面包渣。我这辈子再也不理你了，我恨你，我看不起你，我希望你明天就死掉。我这一番宣言似乎更激怒了杰克叔叔。我跑到阿迪克斯身边，想得到一些安慰，可他说我这是自作自受，而且我们也早该回家了。我爬上汽车后座，没有跟任何人道别，一回到家就跑进自己的房间，砰的一声摔上了门。杰姆想宽慰我几句，我根本不让他开口。我检查了一下自己的伤势，发现只有7、8处红印子。我正在琢磨相对论，突然听见有人敲门。我问是谁，杰克叔叔应了一声，走开。杰克叔叔说，如果我再用这种口气说话，他还会揍我，于是我只好不吭声了。他刚一走进屋里，我就躲进一个角落，背对着他。斯库特，他说，你还在恨我吗？请继续往下说吧，先生。怎么说呢？我没想到你会记恨我。他说，我对你非常失望，你这是自食其果，你心里也明白根本不是，宝贝儿，
你不能出去说别人事，你不公平。我愤愤地说，你不公平。杰克叔叔耸起了眉毛，不公平？怎么不公平？杰克叔叔，你是个大好人，虽然你揍了我，我还是很爱你，但是你并不怎么理解小孩子。杰克叔叔双手叉腰，低头看着我。琼路易斯小姐，为什么说我不理解小孩子？你那种行为并不需要多少理解，吵吵闹闹，没一点规矩，还破口大骂。你给我机会让我把事情说明白了吗？我本来没打算跟你顶嘴，我只是想把事情原原本本告诉你。杰克叔叔在床边坐了下来，他的眉毛拧成了一团，下面透出一双凝视的眼睛。说罢，他吐出2个字。我深深地吸了口气。首先，你一直没停下来给我机会，让我说说自己的理由，你一上来就劈头盖脸的责骂我。每回我和杰姆发生争吵，阿迪克斯从来不只听他的一面之词，总会听听我的说法。其次，你告诉过我，只有在极端愤怒的情况下才可以使用那些骂人的字眼。当时弗朗西斯就让我气得火冒三丈，恨不得一拳打掉他的脑袋。杰克叔叔挠了挠头。斯库特，你的理由是什么呢？弗朗西斯说阿迪克斯的坏话，我可受不了他那样胡说八道。弗朗西斯是怎么说的？说他是同情黑鬼的人。我不是特别清楚这是什么意思，不过弗朗西斯说话的腔调，当着你的面我也要这么说。杰克叔叔，我对天发誓，我绝不会坐在这儿让他随便骂阿迪克斯，他是那么说阿迪克斯的。是的，先生，他说了，而且还说了好多难听话，说阿迪克斯在败坏家族的名声，放任我和杰姆到处疯跑。从杰克叔叔脸上的表情来看，我以为自己又要倒霉了。这件事儿咱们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一听他这么说，我就知道弗朗西斯要吃不了兜着走了。我真想今天晚上就去，求你了，先生，这件事儿就让他过去吧。求你了，我可不想放他一马。他说亚历山德拉应该知道这件事儿，一想到等着瞧吧，看我怎么收拾那小子。杰克叔叔，答应我一件事情，求你了，先生，不要把这一切告诉阿迪克斯。他曾经要求过我，不管听到关于他的什么议论，都不要干蠢事。我宁愿让他以为我们打架是另有原因。求你了。可我不想便宜了弗朗西斯，他居然说出那样的话来，他也没得什么便宜。你能帮我把手包扎起来吗？还有点儿流血呢。当然可以了，宝贝儿，能为你效劳我再乐意不过了。跟我到这儿来，好吗？杰克叔叔一欠身，很有骑士风度地引我走进洗手间。他在为我清理和包扎指关节的同时，还给我讲了个笑话，逗我开心。故事说的是有个滑稽的近视眼老绅士，养了一只名叫农夫的猫。这位老绅士每次进城都要把人行道上的裂缝仔仔细细数一遍。好了，末了他说，你将来戴结婚戒指的手指上会留下一个很不符合淑女身份的疤痕。谢谢你，先生。杰克叔叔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什么事，婊子？杰克叔叔又不厌其烦地给我讲了个好长好长的故事，是关于一个年迈的首相，他每天坐在众议院里朝天上吹羽毛，使出浑身解数不让羽毛飘落下来，可是他周围的人一直在不断地掉脑袋。我猜他大概是在试图回答我的问题，可他说的这一大堆话根本就不沾边儿。那天晚上到了我该上床睡觉的时间，我经过过道去喝水，听见阿迪克斯和杰克叔叔正在客厅里聊天。阿迪克斯，我永远也不想结婚了。为什么？结婚就可能会有孩子。阿迪克斯说，杰克，你还有很多东西要学啊。我知道，今天下午你的女儿已经给我上了第一课。他说我不太理解孩子，还告诉了我原因之所在。他说的很对，阿迪克斯，他让我明白了应该怎样对待他哦。天哪，我真后悔自己劈头盖脸的教训了他一顿。阿迪克斯痴痴的笑出声来，那是他自找的，你用不着这么自责。我提心吊胆的等着杰克叔叔把我对他说的话告诉阿迪克斯，但是他并没有这么做，他只是喃喃的说，他说起脏话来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不过他连其中一半的意思都不明白。他还问我什么是婊子来着，你告诉他了吗？没有，我给他讲了个墨尔本首相的故事。杰克，看在老天的分上，当一个孩子问你问题的时候，你要正儿八经的回答，不要东拉西扯，顾左右而言他。虽说孩子毕竟只是孩子，但他们会比成人更敏锐地察觉到你在回避问题，回避只会让他们糊里糊涂。父亲沉吟着说道，今天下午你的回应是对的，但你的理由有偏差。说脏话是所有孩子都会经历的一个阶段，随着他们一天天长大，
他们会发现满口脏话并不能让他们成为众人瞩目的明星，他们就会改掉这个毛病。但是脾气暴躁可不好改，斯库特必须学会保持冷静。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他还会经历很多事情，所以他必须尽快学会冷静面对。当然，他也在成长。杰姆长大了，他现在也能跟着学样子。他只是在某些时候需要有人推一把。阿迪克斯，你从来没有打过他吧？我承认。到目前为止，我还能用口头威胁镇住他。杰克，他已经尽力按我说的做了，虽然有一半时间都做不到，但他确实努力了。这不是答案，杰克叔叔说。没错，真正的答案是，他心里明白，我知道他在努力，这是至关重要的。我现在烦恼的是，他和杰姆马上就会面对一些丑恶的事情。我不担心杰姆能不能保持冷静，可是斯库特，一旦他的自尊心受挫，他会一看到人家就扑上去打架。我还在等着杰克叔叔不信守承诺，把我的话说出来，但他仍然只字未提。阿迪克斯，事情会糟糕到什么程度？你还没来得及跟我说说呢，糟透了。杰克，我们所掌握的只是一个黑人的证词，跟尤厄尔加的指控截然相反。所谓的证据可以归结为是你干的，不是我干的。我们不可能指望陪审团相信汤姆·鲁滨逊指控尤厄尔加的证词。你认识尤厄尔加的人吗？杰克叔叔说认识，他还记得这家人。他向阿迪克斯描述了一下他的印象。阿迪克斯说，你说的那是他们家的上一代。不过当下这代人也没什么不一样。既然如此，你准备怎么办？在结案之前，我打算让陪审团的意志产生一点动摇。当然，我们上诉的时候还有机会。在目前阶段，我真的说不好。你知道，我希望自己一辈子都别碰上这种案子。可是泰勒法官指着我说，就你了，你想躲过这一劫？对啊，可是如果我不站出来，你觉得我还能面对自己的孩子吗？杰克，你跟我一样清楚地知道将要发生什么。我希望，我祈祷，但愿我能带着杰姆和斯库特度过这道难关，不会经受太多的痛苦。最重要的是，别让他们染上梅科姆的通病。为什么原本通情达理的人，一遇上跟黑人扯上关系的事情，就完全丧失了理智？这种荒谬，我无论如何也不能假装理解。我只是希望杰姆和斯库特来向我寻求答案，而不是听镇上的人议论纷纷。我希望他们对我有足够的信任。琼·路易斯，我头皮一紧，乖乖地从角落里探出头来。先生，快去睡觉。我一溜小跑回到自己的房间里，爬上了床。杰克叔叔真是个响当当的君子，没让我失望。可我一直都想不明白，阿迪克斯怎么知道我在偷听？许多年过后，我才恍然大悟，他其实想让我听见他说的每一个字。